孙妈妈聊什么呢？嗯、他说昨天那对小夫妻被冻得不行，大吵了一架。今天早上连日出都没看，直接去世去了。是很冷，而且越睡越冷。我就是被冻醒了，才发现你。 瞬间知道这叫什么吗？闭上眼，什么偷偷许下了心愿。陈晓，你背影沿着长路的遥远，变成我荒芜梦境的真切。心动是少年温柔。 哎，你觉不觉得我们特有缘？怎么看出来的？你看，你的名字最后一个字是“晨”，我是“晓”，晨晓，早晨的日光、嗯，很配吧？ 谢，等那一对小夫妻一走，你们就是名副其实的唯一贵客了。你们聊啊。